看到。趁着天气回暖，他已经迫不及待地向粉丝们派福利，在社交网上收多张火辣辣的高叉一件式泳衣，上露四寸事业线，下半身只覆盖重要部位，让人看了好害羞。他更在照片下留言：你们好吗？明天又放假了，既然大家还是 holiday mood， 不如一起同阳光玩游戏，跳起来吧。